主料高粱米250克，辅料红小豆50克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红小豆淘洗干净，高粱米淘洗干净，红小豆放电饭锅中，加水煮开，红小豆煮至8成熟时，加入高粱米，加水至比焖大米饭所需水略多一些，按下焖饭灶，电饭锅跳起即可。烹饪技巧：一、红小豆先泡几小时，容易煮烂；二、红小豆要先煮8成熟，再下高粱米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